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神中课效法主耶稣。今日是2月25号，题目是耶稣是顺从的完美榜样。全心节是记载在路加福音2章51节，他就和他们同去，回到拿撒勒，并且顺从他们。他母亲把这一切的事都存在心里。内文讲到，基督12岁的时候，和父母约瑟和玛利亚一起来到耶路撒冷参加逾越节，但是他们在回家的路程上却见不到耶稣在人群里面。找了3日之后，在圣殿的院里面找到他，只见耶稣坐在教师中间，一面听一面问，凡听见他的都稀奇他的聪明和应对。耶稣提问时的风度令到那些有学问的人着迷，他是所有年轻人的完美榜样，他始终表现出对长者的顺从和尊敬。基督的信仰绝对不会令任何孩童变得粗鲁无礼。约瑟和玛利亚找到耶稣的时候非常惊讶，在路加福音2章48至49节里面这样说，他母亲对他说，我儿，为什么向我们这样行呢？看啊，你父亲和我伤心来找你。耶稣说，为什么找我呢？岂不知我应当以我父的事为念吗？他讲这些话的时候，神圣就透过人性闪现出来，天上的亮光和荣耀都照亮了耶稣的面。在此后18年，基督并没有从事公开的传道，但是他不断地为其他人服务，并且不忘记随时利用他面前的每一个机会，甚至在童年的时代，他都对青年和老人说温柔和安慰的说话。这些举止令到他的母亲不可以不注意他的言语、精神以及他怎样甘心乐意顺从他的要求。很多作家说基督就好像其他的孩子一样，其实这是不对的，他并不同其他小孩一样，很多孩子所受的教育和管束是错误的，而耶稣所受的教育是和他使命的神圣性一致的。他善良的性情常常令到他父母满意，他向他们所提出的问题引导他们认真地研究真理的伟大内容，他所讲有关大自然和自然界之上帝激动人心的说话启发了他们。内文讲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。